今天欣姐带大家做一个最普通的家常汤——鲫鱼萝卜汤。今天的材料有萝卜1根、鲫鱼4小条、葱、姜。我们先把鱼处理一下，这个鱼就处理干净了。大家尽量买处理好的吧，因为处理这个还是比较麻烦的。要注意里面有一种黑色的这个衣啊，一定要把它清理干净，要不鱼汤会腥。这样材料就准备好了。我们加入油，记得一定要热锅凉油啊。加入鲫鱼，这个鲫鱼啊一定要保证它那个鱼的身是干的，把它先擦干或者晾干了再放进去。煎至两面焦黄，加入开水。加入葱白段，加入姜片，大火烧开，一直煮，大概10分钟。开盖，哇，现在可以看到汤奶白的。这时候我们加入鱼泡和白萝卜，水开5分钟之后，我们看到白萝卜呈透明状，这时候就差不多了。我们加入1小勺盐。撒上漂亮的小葱花，欣姐带你做好汤。